先生，走吧。你穿成这样是要去走红毯吗？去公主府。出发。<laughs> 公主，请用膳。<noise> <noise> 煮成这样，我怎么感觉有点晕？你一个大经纪人，必锅抢演员也容易，辛苦你了。多谢理解，喜欢就好。你们过来一起吃啊！公主为尊，公主用完膳，臣等。 才能上桌。啊！公主，您慢用。 大夫，我之前就跟你说过，当今社会人人平等，大家都能在一张桌子上吃饭聊天。不可！我第一次见着活的古人，我的妈呀！<laughs> 行、啊，反正我今天有的是时间，你们不吃我也不吃。公主，切勿任性，尊卑有别。 嗯。吃饭，吃饭，快来吃，快来吃，哎，吃饭，吃饭。 您先动筷。哦，吃吧吃吧吃吧。太傅，喝点汤。哦。 多谢公主，喝吧。啊、哦，姐，我吃完了，我学校有事儿，我得先走。嗯，谢谢你的饭啊，太傅。哎，拜拜。走了，姐，小心点啊，拜拜。啊，公主，让臣来。 哦，oh, 我就放那儿。李文、啊，你别弄了，让他来，让他来。啊，对了，嗯、呃，去培训班，你准备穿什么呀？我，就穿个外套，套个牛仔裤呗。<laughs> 你们俩现在关系刚刚确定，最近几天记者一定会密切关注的。女星街拍穿搭品味太差，也会造成黑料的哦。 如果你不介意的话，我可不可以参观一下你的衣柜？好，没问题。不可。太傅，肖照就是帮我搭一下衣服，你放心，我会先收拾一下，保证里面没有不合适的衣物。公主闺房，外男不得擅入，还请公主将衣物拿到外面。